林先生，您短短3年就从普通人变成如今的世界首富，能和我们说说您是如何做到的吗？很简单，先给自己定个小目标，比如先挣他1个亿。那1个亿的小目标，又该如何挣到呢？姓名：陈珊珊，身份：记者，特殊信息：不想努力了，想给世界首富林浪当情人。只要和我一样，有一双可以看到万物隐藏信息的眼睛就行。我重生了！我操！我的眼睛还能看到万物隐藏信息，重生加异能，我不成功谁成功？前世当牛马，这辈子我要当首富！小浪，你都欠我3个月房租了，还打算拖到什么时候啊？姓名：顾可晴，身份：拥有5栋楼、2家公司的双偶单身大富婆，身家5亿以上。隐藏信息：想和林浪生孩子，或者你可以选择用其他方式支付。啊？什么方式？顾姐我呀，想要你给我一个孩子。30如狼，40如虎，果然没错。姑姐说以后她养我，但我是男人，怎能吃软饭？小哥，小哥，我这里各种古玩都有，并且我这里的东西都是地下渠道收来的，保真。一堆现代仿品，这老板真是睁眼说瞎话。还好向走前多看了一眼，差点错过真宝贝。老板，我来古玩街没带多少钱，这些东西看着就贵，我恐怕买不起。小哥，我这里便宜的也有啊，这些铜钱和银元100块一个，也全都保真。今天还没开张，这傻小子以前没见过，是第一次来，最好骗。蚊子再小也是肉，怎么都得卖点东西给他。100块一个，那我买得起。我要这3枚铜钱和2枚银元。老板，这个铜钱都垫桌子了，当个赠品送我呗，我下次还来你这儿买。好，好，好，送你了。10块钱1斤的东西，卖100块一个，赚大。500块换价值100万以上的咸丰元宝，真是血赚。小哥，你手里的咸丰元宝能给我看看吗？姓名：周中档，身份：国际鉴宝大师，身家50亿以上。老先生想看就看吧。国际鉴宝大师，正好可以用他的身份给我背书，方便出手这价值100万以上的咸丰元宝。小哥，你运气不错，这是罕见的咸丰元宝宝盒当前样品。如果小哥你愿意出手的话，我愿意出200万买下。这咸丰元宝是我的，老先生，您不用问他愿不愿意，您将200万给我，这咸丰元宝就是您的。别的古玩街我管不着，但这条古玩街，我周某人定下了明确的钱货两清规矩，你居然当着我的面违反规矩！你是周老板，我错了，求您饶我这一次吧。败坏古玩街名声，将他带下去，按协议赔偿。周老板，求求您饶我一次吧，我再也不敢了。这条古玩街是周中档大师耗费巨资打造的，国内前3的古玩街。他败坏古玩街声誉，倾家荡产恐怕都不够赔。活该，这种奸商就该狠狠的制裁。小哥，刚刚的事情别放在心上，现在你考虑的怎么样了？
是否愿意出手这枚咸丰元宝？仿古书籍，价值500元。隐藏信息：书皮夹层内是价值连城的失传古药方。价值连城的古药方。老先生，咸丰元宝我愿意卖，同时我还想买您口袋里这本书，能被您随身带着，一定是珍贵古籍。我这人喜欢研究古人智慧，不知您是否舍得割爱？小哥，送你了。这本不是什么珍贵古籍，只是一个仿品，是我今天打眼收的。不过里面内容是真的古籍内容，不影响你研究古人智慧。老先生，一码归一码，您是花了钱买的，我不能白要，您开个价，我才能心安收下。万一以后他发现夹层里的秘密找我麻烦呢？钱货两清最稳妥。小哥有原则，这本古籍算是仿品大精品级别，你给个500块吧。小哥，你留个银行账号给我，我稍后会安排财务给你转账。小哥，我每个周末都会在古玩街最里面的周氏典当行坐镇，你如果有宝贝，随时来找我。那以后多多打扰了。以后不愁全能之眼捡漏的宝贝没有销路了。只要是宝贝，我高兴还来不及。雪凝膏，秦朝古药方，长期使用可令皮肤白皙如玉，肤若凝脂，无副作用。配方：人参、灵芝、牛黄、麝香、珍珠。果然是价值连城的古药方。雪凝膏的作用，在美白护肤品中绝对是降维打击的存在，只要能上市，必能大赚特赚。现在该考虑的就是如何才能让雪凝膏进入市场开始赚钱了。咸丰元宝的钱到了，里面的人赶紧开门！你租的房子换业主了，我是来收房的。这栋楼2小时前已归长河集团所有，原业主顾可晴不再持有产权，你没有租赁合同，今晚12点前必须搬离。顾姐的楼没了，上一世没出过这种事啊！能告诉具体情况吗？顾可晴的楼怎么就变成长河集团的了？我只负责清退住户，不清楚原因，你只需要清楚你12点前搬走就行。林浪，我今天上午就是跟你玩玩，你不要当真。开放大陆有栋别墅，我已经过渡到你名下，算封口费。以后不要和任何人提起你和我之间的事情。顾姐的隐藏信息不可能只是跟我玩玩，她现在和我划清界限，是她之前在遇到的困境可能会牵连到我。不过我怕被牵连吗？顾可晴，你这个贱人！你说你要给你丈夫守节3年，所以不愿意接受我。我以为你对感情忠诚，越发喜欢你，甘愿等你3年。你守节的这2年，我倾力帮你，硬生生让你的身价翻了数倍。但你这个贱人，守节期间和别的男人翻云覆雨，这就是你所谓的守节。顾可晴，你用守节耍了我2年，我会让你知道耍我的代价是什么。5栋楼盘旗下公司全部被长河集团正式接手。叶长河，我没有耍你，只是感情不是我能控制的。顾姐，一个人看江水不无聊吗？我来陪你啊。林浪，你找我干什么？是觉得一栋别墅当做封口税太少了，想多要点？顾姐，你的事情我已经知道了。长河集团的叶长河追求你，但你却喜欢上了我，他求爱不得，就报复你。你为了我不被叶长河报复，
才和我切割。小浪，你都知道为什么还来找我，不怕被报复吗？顾姐，我要是怕，就不会来找你了。小浪，顾姐没有看错你，你是有担当的男人。小浪，我们离开香城吧。你顾姐我还有一家美妆公司，把它卖掉，足够我们在其他城市吃喝不愁了。顾姐，你舍得卖吗？在隐藏信息中，1年前顾姐看中美妆市场的未来，抵押了名下全部身家，开创了美妆公司。如果小浪你今天没来找我，我肯定舍不得，因为美妆公司是我的全部心血。但如果事业和爱情必须选一个，我选择爱情。顾姐，你相信我吗？我当然相信小浪你了。那我们就留在江城，我可以让顾姐你的美妆公司成为行内奇迹，让叶长河看到我们都要退避三舍、低头弯腰的奇迹。顾姐，你看看我写的东西。小浪，这雪凝膏的作用真的如这上面写的这般吗？当然。小浪，这雪凝膏哪怕最终效果只有上面的1/10，那都是美妆中的龙头产品，只要上市，我们的美妆公司就是美妆行业巨头，叶长河的长河集团都要低头的巨头。只是我现在没有多少钱了，这药方上的药材都比较珍贵，想要量产，需要投入起码1个亿以上的资金。钱你不用担心，我来想办法。老板，这个瓶子多少钱？嘿嘿，这个瓷瓶是雍正官有，78000拿走。老板，一个2周前的仿品，你说它是雍正官窑，是不是有点过分了？这小子眼力这么厉害，居然连我做出仿品的时间都看出来了。小哥，古玩讲究的就是一个眼力辨真假。您是个高手，连我做出的时间都看出来了，我服您。我还要做生意，还请小哥高抬贵手，别拆我台。作为代价，我这摊位上您有什么瞧得上的东西，尽管拿走，我送您了。老板，我从不占人便宜。你虽然嘴里没实话，但摊位上仿品质量不错，我买回去可以骗一骗外行，给个实在价吧。多谢小哥高抬贵手，我这摊位上不管是我做的仿品，还是一些不值钱的老物件，100块一件，您随便挑。就这几件吧，给我包起来。好嘞，我这就给您打包。除了20块钱收的假的不得了的宣德炉，其他都是我自己造的，成本最多30。小子，你眼力再高也没用，只要你买，我高低都要赚你一点。被人故意作假的明朝珍品宣德炉，隐藏信息：用锤子轻敲炉边，击碎作假的外层，即可恢复真品样貌，价值1000万到1500万之间。爸，庆谈他爷爷下个月过80大寿，想在咱们这里买上档次的古玩送他爷爷，您可一定要舍得将您的精品拿出来啊！姓名：周梦瑶，身份：周中档赌女，隐藏信息：喜欢刺激的富家女。姓名：洛清堂，身份：山海商会的会长女儿。隐藏信息：有一个网恋6年没见过面已经去世的网恋对象，以下是网恋对象的账号和密码。小哥，你这是淘到宝贝，想来找我看看？是啊，淘到了一个还不错的宝贝，想来找老先生长长眼。爸，他是谁啊？一个有原则、运气也不错的小伙子。昨天我拿回家的咸丰元宝就是他捡漏的。小哥，别站在外面了，带着你的宝贝进去吧，我给你看一看你淘到了什么宝贝。小哥，
你这个明代宣德炉确实有正品的一些痕迹，但古玩只要有存疑，那它就是假的无疑。你这件宣德炉假的痕迹太多，是质量极差的赝品。爸，你看完了就快点拿出你的珍藏，给清汤挑一挑吧。好，我这就拿出一些我的稀有珍藏给洛小姐看看。小哥，你也不要太失望，古玩这一行就是要经历过很多次打眼，才能培养出眼力。吸取这次教训，下次这种级别的赝品，你肯定不会再上当。老先生，请慢。老先生，能否给我拿一个小锤子？我爸认为是赝品的东西，就不可能是真的。你不会觉得用小锤子敲一敲就能把赝品变成真的吧？这个赝品成真了。特征全对，这是明代珍品宣德炉，保底价值1000万以上。小哥，你还真是深藏不露啊！我原本以为你捡漏咸丰元宝只是运气好，但通过它，我才明白当时你是故意压价买下的咸丰元宝。这个宣德炉我都没有看出来它是被故意作假，你却看出来了。你不可能是靠运气捡漏的咸丰元宝。古玩最讲究眼力传承，小哥，不知道你师承何人啊？老先生，我没有师承。我和您说过，我喜欢研究古人智慧，古玩知识就是我研究古人智慧领悟到的东西。自学成才，天赋异禀。小哥，我在古玩街还算有点名望，这些年我一直都想找一个天赋出众的徒弟，但我的要求太高，一直没找到合适的。小哥自学能到如此程度，天赋极高，不知道你是否愿意多个师傅？我爸收徒那是你天大的运气，你知道有多少人想拜我爸为师求而不得吗？你居然敢拒绝！老先生，我对古玩其实只是涉猎，并没有一生从事这个行业的打算。我能看到万物属性，何人有资格当我师？小哥，你拜我为师也不需要一生从事这个行业，我只是不想家学到我这一代断了。我家世世代代都是从事古董行业，但到我这一代，我的女儿她天赋一般，传承不了家传，因此我需要找一个天赋奇高的徒弟，传承家学，不让我周家的传承断。爸，你说这些干什么？而且，他就一定天赋很高吗？说不定就是运气好，瞎猫碰上死耗子，遇到2件真品。古玩1件是运气，连续2件就不可能是运气。小哥，你不愿意拜我为师，我也不强求，但古玩需要多看。正好我接下来要拿一些珍品给洛小姐挑选，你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看，长一长眼力。多谢老先生。嘴上说不信我是运气，但实际上还是想用更多古玩看一看我是不是真材实料吗？爸，这些都是什么啊？可以让青檀他爷爷满意吗？您可别拿一般货色糊弄我们啊！梦瑶，这些都是大珍品，你也算是跟着我耳濡目染这么多年，没让你有多厉害，但你也不能东西好坏都看不出来啊。小哥，这3件物品你可能看出它们的来历朝代。老先生，我可以试一试。小哥请。名称：明代田黄印系，来历：大匠人陈德的作品，价值700万到900万之间，隐藏价值无。老先生，这应该是明代田黄印系，这刀工匠艺我在书里看到过，莫非是出自明代大匠人陈德之手？小哥好眼力，他就是出自明代大匠人陈德之手。小哥，你继续看。
名称：明代仕女图，来历：祝枝山酒后炫技模仿唐伯虎画工的画作，价值1000万至1500万。小哥，不急，看完最后一样东西再说。鬼谷医经，来历：鬼谷子一脉的传承医书，价值300万至800万。鬼谷一脉历代供奉，已诞生特殊灵性，可通过以下方法引起共鸣，掌握鬼谷一脉全部医术，隐藏价值无价珍宝。雪凝膏也在价值连城，这鬼谷一经居然是凌驾雪凝膏之上的无价珍宝，不管付出什么代价，我都要想办法将其买下。你看这么久，是不是看不明白？看不明白就问我爸，这不丢人。老先生，我已经看完了。这幅画虽然落款是唐伯虎，但它绝对不是唐伯虎的画。你是在说我爸收藏的是假画吗？这幅画能被我爸珍藏多年，就肯定是真品。我没说它是假的，我只是说它不是唐伯虎的真迹。这落款3个字，神韵酷似唐伯虎，但笔锋细节藏着祝枝山独有的书法风格。老先生，如果我推测没错，这幅画是祝枝山仿唐伯虎的画作。小哥说的没错，这幅画我潜心研究了接近2年，才最终确定它是祝枝山的仿作。你一眼看穿本源，这份古玩灵性堪称100年难得一见。老先生过誉了，我只是运气好，对祝枝山的书法有所了解，才得出结论。小哥，古玩界没有运气，你能认出就是实力，不用过多谦虚。小哥，你在这本古书上停留许久，莫不是有什么疑惑？这本古书根据其内容，可以得出它的名字叫《鬼谷医经》。根据古书的年代感，有近1000年的历史，是罕见无比的古籍珍品。老先生，您知道我喜欢研究古籍，这本古籍我十分喜欢，不知道能否割爱？我爸的珍藏都是他的命根子，我是他唯一的女儿，求了他好久，都才让他拿出一点珍藏，让我最好的闺蜜买一件当做祝寿礼买走。你和我爸非亲非故，想让我爸割爱珍藏，想都不要想。老姚，你这话就有些太绝对了。我和小哥现在是非亲非故，但小哥，你如果愿意拜我为师，就不是外人了。这本《鬼谷医经》，我可以当做礼物送给你这个徒弟了。无价之宝的《鬼谷医经》，低一下头应该不过分吧？喂，你这还犹豫这么久？我爸是国际级别的鉴宝大师，别人想拜师送礼100万千万，我爸都拒绝。但现在收你为徒，不仅不要拜师礼，还送你珍贵古籍，你居然还不立刻答应，还思考这么久。老先生，小子林浪愿意拜您为师，但既然是拜师，自当要有拜师礼。这宣德炉就当做小子的拜师礼。小浪，能收到你这个徒弟，就是最好的拜师礼。这个宣德炉就不必了，为师真收了，传出去还不得让人觉得我是看中你的宝贝才收你当徒弟的啊？为师怎么说也是国际鉴宝大师，要脸。不过这宣德炉确实是难得一见的珍品，为师还没有同类的收藏，我可以花钱买下3000万。小浪，你可愿意割爱？老师，您是古玩泰山北斗，这宣灯炉的价值您知道的，不可能值这么多。千金难买心头好，我觉得它价值这么多，就价值这么多。老师是厚道人啊，这是明摆着给我送好处啊。行了，就这么定了，稍后我就安排人给你打钱。骆小姐，《鬼谷医经》是我送给徒弟的见面礼，你现在就从这2件物品中选一件吧，他们在古玩界是真正的大精品，绝对符合你送给你爷爷当寿礼的需求。就这幅祝枝山仿唐伯虎的古画吧。好，我现在就给你包起来。骆小姐，给。多谢伯父割爱。青檀，你最该感谢我，如果没有我，我爸才不可能舍得割爱他的珍藏呢。
小浪，这个授徒礼你收下。多谢老师，我就不客气的收下了。顾姐，这卡里有3000多万，你先拿着用来前期投入，后面的钱我会继续想办法。小浪，这么多钱，你是如何弄到的？顾姐，放心吧，这钱干干净净，是挣到来的。你男人我在古玩上有天赋，在古玩街捡漏了宝贝，并且还得到了鉴宝大师周中荡的欣赏，拜了他为师。小浪，是那位国际鉴宝大师周中荡。除了他，江城还有第2位国际鉴宝大师吗？小浪太好了，周大师的家是江城百年豪强，你拜他为师，我就再也不用担心你的安全了。以后叶长河哪怕想对付你，他都要掂量一下后果。周大师的财富或许比不上长河集团，但人际关系、个人声望胜过他10倍100倍。叶长河只要知道你是周大师徒弟，他不可能还敢对付你。我要的可不仅仅是他不敢对付，他用卑鄙手段让顾姐你濒临破产，我要让他付出比顾姐你还要惨10倍的代价。鬼谷医术在于气，在于术，在于道。隐藏信息中说，读完10遍鬼谷易经就可以产生共鸣，掌握鬼谷一脉全部医术。还差最后1遍就是第10遍了。鬼谷易经，不愧是被全能之眼评为无价之宝的物品。里面的鬼门13针，癌症这种现代医学的绝症都可以轻松治愈。鬼谷易经中居然还有传说中的气功，用气功进行以气御针，可以让一个大限将至的濒死之人强行续命5年。有此神乎其神的鬼谷医术傍身，我算是真正拥有应对一切情况的底气。喂，老师。小浪，你今天有空吗？老师您开口，我哪怕没空也要抽出空来。那小浪，你来一趟江城监察局。江城监察局？江城监察局昨天查获了一批非法倒卖的古董，我受邀来鉴定这些古董真假以及分类。小浪，你的眼力不比我差多少，正好来帮帮我的忙。同时，我给你介绍一些古玩界的老朋友，让你认识一下。好的，老师，那我现在收拾一下就过去。好，我先在江城监察局等你。你是周中荡大师的徒弟林浪林先生吗？我是。林先生，周大师他们在里面等你。小浪，你来了。白老，这就是我收的徒弟，天赋之高，眼力之强，世所罕见。爷爷，您的哮喘药呢？我忘记带了。快找找看监察局有没有哮喘药。现在去找哮喘药已经来不及了。我略懂一些医术，还是让我来试着搭救一下吧。
小狼，你可有把握？别好心办坏事。老师，放心吧，我看的医术古籍比我看的古玩古籍还要多。林先生，求求你一定不要让我爷爷他老人家出事。我会的。舒服啊！林小友，给我继续按按吧。自从有了这哮喘后，我从来没有一天这么舒服过。老爷子，过而不及。而且我现在继续的话，你的哮喘也还在身上，想真正舒服，还得彻底根治。林小友，你这什么意思？你可以根治我这老毛病？如果老爷子相信我的话，我倒是可以试一试。姓名白成，身份白氏集团创始人，古玩精通爱好者，身家1000亿以上，隐藏信息，身患急性哮喘，如能治愈，可获得对方友谊。姓名白如，身份白氏集团继承人，隐藏信息，不服凌浪可以拜师周中荡，自己拜师被拒绝，如可以让其心服口服，可获得其崇拜。小友，你给我压这几下，就让我一辈子没这么舒坦过，我肯定信你。我这病，我几乎找遍了世界所有厉害的名医，但都解决不了。如果你能根治我这老毛病，我白城保证必有厚报。老爷子，厚报就不必了。您是老师的朋友，我如果要您报答，老师不得将我逐出师门啊？小浪，有好处你干嘛不要？白老那可是国内数一数二的大户，他的厚报那是不要白不要。小友就不必推辞了。对我来说，好身体万金不换，更别说一点报答了。哮喘药来了。多谢了，不过我已经恢复了，不需要哮喘药了。今天我来这里是要和周老弟一起受邀鉴定古玩，现在我既然没事了，就要开始履行今天来这里鉴定古玩的目的了。白老，您的身体，要不您还是回去休息吧。我的身体我自己清楚。行了，你先下去等消息吧，我们鉴定好会去告诉你的。那白老，您有任何不舒服，就立刻喊我们。行了，我知道了。林浪，首先我谢谢你救了爷爷，不过术业有专攻，你医术厉害，我不信你鉴定也一样厉害。我已经有高级鉴宝资格证，周大师都说我天赋不高，不能收我为徒。你什么证书都没有，周大师就收你为关门弟子，我不服，我想看看你到底是不是真的那么厉害。这外面的古董，我刚刚已经和白老看得差不多了。小茹她既然不相信你鉴定厉害，不妨就用它们展示一下你的鉴宝能耐，好让小茹知道，我收徒真的是看天赋，不是随便收的。好的，老师。这是乾隆时期的官窑精品，价值25万到40万。这是宋朝徽宗时期的民间精品弥勒佛像，价值在35万到50万。全是对的，真这么厉害？难道我真的是没天赋的人？勤勤恳恳学习古玩知识近10年，不如一个野路子自学的人。名称：龙有9天木雕，现代仿品，破绽在龙的左前爪有明显机器雕痕迹。这个龙形木雕不是古董，是一件仿品。错了，这是明朝时期的雕刻，周大师认证的明朝时期的雕刻。老师只是大概看了一遍，还没有进行复看。如果复看，这龙形木雕就不会是真的。终究是上了岁数，眼力不如你们年轻人了。这个龙有9天木雕确实是仿品，左前爪有明显机器打磨的痕迹。林浪，周大师说的对，鉴宝确实很吃天赋。我跟着专业人士学习鉴宝近10年，却远不如你这个自学的人。周大师说我没天赋，不收我为徒是对的。你刚刚不是说术业有专攻吗？可能我的天赋在此，而你的天赋不在此。小友，你说的没错，
我这个孙女古玩天赋或许一般，但她的商业天赋绝对是最顶级的。在她大学时候，我只给了她100万当做创业资金。大学毕业，她创办的奶茶店就已经发展成几百家的连锁，如今市值过亿。小茹，你不用妄自菲薄，觉得自己不聪明，你只是天分在其他地方而已。爷爷，我明白了，以后我重心不会再放在鉴宝上了，因为我再怎么努力，也不可能在鉴宝上超过眼前这个人。白如对林浪鉴宝能力心服口服，好感巨幅成伤。小浪、小茹，外面的那些古董其实都比较普通，这个房间里面的才是真正珍贵至极的宝贝，它们都是1等国宝级别的文物。监察局请我和白老来的最主要的目的，就是鉴定这3件物品是否是真的，是否被不法分子调包。国宝不容有错。小浪，你眼力最好，你先来看看这3件国宝是否有存疑。老师，我也不一定全对，如果有错，还请您查漏补全。小浪，你放心看，老师相信你的眼力。名称白玉佛头，来历武周时期宠臣送给武则天的寿礼，价值1亿至1.8亿之间。这尊白玉佛头是唐朝武周时期的，我的鉴定是真品。小浪，你继续看，全看完再给鉴定意见。好，那我看完再说。大将军黄金面具，来历：辽国皇帝赏赐给打胜仗将军的凯旋面具，价值3000万至8000万。将军剑，定运剑，来历：被误认为明初某个将军的佩剑，实则是妖僧姚广摄送给朱棣寓意定鼎江山的佩剑，价值2.3亿至3.6亿。隐藏信息：吸收了朱棣称帝时一缕国运，让其恢复真正来历，即可获得这缕国运。此后3年可鸿运加身，一帆风顺。老师，白老，我鉴定完了，他们都是真品。小浪，那接下来就让我还有白老再进行2次鉴定。钟大，你不要捧我，什么和我2次鉴定？我只是个古玩爱好者，你才是鉴宝大师，我就跟着你凑凑热闹而已。白老，您可不要谦虚，您的鉴定水准绝对不弱于鉴宝大师。二老，你们别互相吹捧了，快开始2次鉴定吧。不浪费时间了，我们这就开始。小浪，我的鉴定结果和你一样，他们都是真品。对，无论是佘天佛头，还是辽金大将军面具，又或者是明代将军剑，都是真品。周老、白老，这把剑叫明代将军剑？不错，它的风格就是明初时期的将军佩剑风格，因为工艺精美，被认定是某个大将军的佩剑，被评为1级文物。老师，这把剑不是明代将军剑。小浪，没错，这绝对是明朝时期的风格，朝代不可能错。老师，朝代没错，我说的是这把剑不是将军剑，而是帝王剑。帝王剑？林浪，你是不是看错了？林浪，虽然我鉴宝水平不如你，但这把剑风格很明显就是将军风格。明朝有一位帝王，他前期的路子可是实打实的将军路子。小浪、小友，你说的是朱棣？不错，就是朱棣。周老、白老，我曾在一本古籍中看到过一个记载，在朱棣起兵之前，妖僧姚广孝曾送了他一把特征几乎和这把黑金长剑一模一样的定运剑，寓意定鼎天下。古籍有记载，就不可能是空穴来风。如果我推断没错，朱棣的帝王起居录中必定会有这把定运剑的记载。老周，我找到了这段记载，你听着。建文元年，黑衣宰相姚广浩赠朱棣定鼎天下剑，通体黑金色。老陈，麻烦你查询了。老周，你和我客气什么？记得下次请我吃饭。好，我一定请你吃大餐。小浪，你这次可是立下了大功，原本只是1级文物的将军剑，现在直接变成特等文物，还不是普通的特等文物，这可是有巨大历史意义的帝王平天下寓意的帝王剑，说不定能评入10大国宝级文物了。小浪，你这个眼力真可谓是鉴宝行业第1人了，我不如你太多。说实话，我现在怀疑我有没有资格收你当徒弟了。老师，您千万别这么说，我就是个半吊子，还有好多东西要学呢。拜师先鬼谷一经，现在又获得3年鸿运，您必须有资格当我的老师。小浪，
我一定会把毕生所学全部传给你，让你成为鉴宝行业的传奇。周大师，小茹，怎么了？周大师，我对古玩还是很有兴趣的，您反正也要教林浪，不如也让我旁听一下呗。当然可以，正好小浪也有个伴儿。旁听就旁听，这个眼神看着我干嘛？因3年鸿运加持，白如对林浪的崇拜变成暗恋。小浪，今天有件事说出来，你都可能不信。顾姐，你不说什么事，怎么知道我不信呢？今天我在美妆公司给员工开会，准备立项雪凝膏，还没等我立项，管理层和技术骨干和我提出离职。我知道这是叶长河搞的鬼，目的就是为了夺走美妆公司这么多年的研究成果。我十分生气。他挖走的人申请专利时居然填错了，填的是美妆公司的名字。叶长河不仅没夺走我任何研究成果，还因为挖人赔偿了我5000万。小浪，你说这是不是太戏剧了？说出去恐怕没任何人会信。我信，看来这就是3年鸿运的加持了。只要事关于我，害我都会给我带来好处。不过这5000万对叶长河就是9牛一毛，根本不让他伤筋动骨。10天后，他就会几倍甚至几十倍的赚。顾姐，具体说说。长河集团今年宣布要进军翡翠玉石市场，云城那边1周后就有一个声势浩大的赌石大会，肯定会有以往罕见的极品翡翠原石现世。长河集团只要能买到一块极品原石，就可以借此炒作抬高股市。叶长河损失的5000万，恐怕用不了1小时就能赚回来。顾姐，这不是坏消息，是好消息，因为这个赌石大会不仅不会给长河集团带来任何好处，还会让他栽一个大跟头，让他股市暴跌。小子，就是你说用中医针灸之法能治好白老的哮喘气急？不错。姓名孙瑶，身份中医协会会长、中医国手。隐藏信息：一直坚信中医如今比不上西医，是因为很多医术随着战火失传，想要复兴中医。小子，你知道我是谁吗？不知道。敢问老先生您是？连我都不知道，你还说你懂中医？林浪，孙老先生是国内为数不多的中医泰山修柳级别的国手。先生，我并不是学医出身，所以对您这等医学界的大拿不了解。你不了解我没关系，重要的是你知道自己不是学医出身。你既然知道，就应该明白纸上得来终觉浅的道理。白老和我说了，你看书看出个鉴宝大师的能力。我承认你天赋异禀，聪明无比，但中医和鉴宝能一样吗？是光看书就能看出来的吗？我出生医学世家，10岁跟家人学医，耳濡目染多年，又亲手诊治病人数千人，才敢说自己懂中医。可你呢？看了一点医术古籍，没有任何诊治经验，就要给人治病，还是难度最高的针灸之法，并且还是要给白老这么大年纪的人治病，你这是治病吗？你这是拿白老生命开玩笑！孙老，万一林浪他就是天才呢？昨天林浪可是随便拍了拍我爷爷，就让我爷爷恢复了。不过是一些特殊手法缓解症状罢了，这个看起来神奇，其实并不难。你说他是天才，我不反驳。可中医最看重实践，他哪怕能将中医典籍倒背如林，没有足够多的实践经验，给人治病也是草菅生命。白老，你如果不信我，直接让我走即可，没必要找这位老先生将我说的这么不堪。小友不要误会，我在监察局既然相信你，就不会怀疑你的能力。老孙他是太关心我的身体，所以话重了一点。白老，我刚刚说的不够明白吗？他就是一个半吊子，您还要让他给你医治？先生，我看你年龄大了，才不和你一般见识，但你再三辱我，可就过了。难道我说的有错吗？你只看过书，你懂什么中医，懂什么针灸？你说我不懂针灸，孙老先生，你可识得我这一手。以气御针，只存在于传说中的以气御针，居然真的存在。小先生，还请原谅我刚刚的有眼无珠，是我不识高人了。白老，您的眼光还是一如既往的毒辣，一眼就看出这位小先生不凡。
这是医书古籍中记载的以气御针，是传说中最高明的针灸之术。据说将死之人都可让其恢复健康，治疗您的气喘不会比正常人吃饭喝水难多少。孙老，我刚刚就说林浪万一就是天才呢，您非不信。如果不是亲眼所见，我怎会相信有人看书就能掌握这等传说中的以气御针？孙老先生，希望你以后不要再以貌取人。白老爷子，多谢您的信任，现在就别耽误时间了，直接开始治疗吧。我该如何做？将上衣脱掉即可。舒坦，舒坦！我从来没有一天有现在这么舒坦过，神清气爽，神清气爽啊！林浪，我爷爷他现在是已经被治好了吗？已经好了。如果不信的话，可以去医院做个具体检查。不用检查了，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清楚。以前有哮喘，我呼吸重一点都难受，现在不仅不难受，还很舒服，这我肯定是好了。确实不用检查了，白老的哮喘已经好了。中医望闻问切中的望字诀，我还算精通。白老以前我一眼就能看出有疾在身，但现在已经正常无比。肖先生，中医如今在世界上举步维艰，还请您加入中医协会，壮我中医。老先生，我这人不太喜欢受约束，所以不约束。肖先生，您不会有任何约束。我就是如今中医协会的会长，我可以特邀您为中医协会荣誉会长，职级和我相当，没有任何人可以约束得了你。孙老先生，我这个年龄恐怕不够格吧？达者为师，谁敢说不够格？小友，老孙他都这么说了，你就答应他吧。林浪，我爷爷说的对，你就别推脱了。孙老，那我就试试。好，好，好，我回去就特事特办，给你将荣誉会长的身份办下来。林浪，今天我跟着你，可有口福了？天宫大酒店虽然是江城第一的酒店，但白小姐你来一趟应该不难吧？正常来一趟肯定不难，但今天不一样。今天给我们做菜的主厨是欧阳主厨。天宫大酒店能成为江城第一的酒店，靠的就是主厨兼创始人欧阳业那出神入化的厨艺。欧阳主厨从5年前就已经不再兼职主厨，这次我爷爷为了感谢你的医治之恩，专门耗费人情请他出山给你准备一顿感谢宴。你是林浪？姓名叶长河，身份长河集团董事长，身价100亿以上。隐藏信息1，让顾可晴后悔，让顾可晴倾心的林浪付出代价。隐藏信息2，和外3大财团勾结，意图操控股市，影响龙国经济。我就是林浪，原本以为叶长河就是个报复顾姐的小心眼儿，没想到还是个汉奸，想操控股市，危害龙国，已有取死之道。我叫叶长河，你应该从某个人口中听过这个名字。听过，一个只会欺负弱小女子的卑鄙小人。卑鄙小人，你敢这么说我？你信不信我一句话就让你在江城寸步难行？哪怕你拜了鉴宝大师周中荡也一样。我不信，老朽也不信。您是白氏集团董事长白老爷子？怎么可能？白老爷子这种商界传奇，怎么会为林浪这个穷小子出头？林小友是我的忘年交，你要让林小友在江城寸步难行。白老，我刚刚就是和他开个玩笑，一个玩笑。小友，我们走吧，不要为了不相干的人影响了等会儿的食欲。好的，白老。忘记说了，林小友即将是中医协会的荣誉会长，我希望你真的只是和林小友开玩笑。白氏集团中医协会，一个穷子凭什么有资格有这种关系？等着吧，真以为我叶长河是好欺负的是吧？我背后也有和我达成战略案做协议的国外3大财团。白老哥，这8道开场菜你们先品尝，我现在去准备后续的菜肴。欧阳老弟，后面的菜不急，我先给你介绍个人。白老哥，莫不是这位小郭就是你请我出山宴谢的人？
姓名欧阳烨，身份天宫大酒店创始人、御厨传人，身价20亿以上，隐藏信息被腰痛折磨，谁能治好愿赠送天宫大酒店20%的股份。他叫林浪，一个医术神乎其神的人，困扰我多年的哮喘就是他治愈的。欧阳老弟，厨师越老越厉害，你退出厨艺界是因为你的腰痛无法缓解吗？现在让你重返厨师行业的机会来了，只要你能求得林小友出手，你的腰痛轻而易举就可以治治。白老哥，医师和厨师一样，都是越老越厉害。这位小郭这么年轻，真有你说的这么厉害？我说厉害，你可能不信，但老孙你是知道的，他的话你肯定要信了吧？林小先生医术胜我10倍100倍，我已经特邀林小先生成为中医协会的荣誉会长。小哥，还请原谅我以貌取人，请你出手诊治我一番。我这腰疾困扰我5年，每天我最多站立1-2个小时就会疼痛难忍，苦不堪言。小哥，只要你能治好我，我愿意用天宫大酒店20%的股份当做报酬。老爷子，您是白老的朋友，我肯定全力医治，不需要任何报酬。小哥，你不收报酬，我哪有脸请你给我医治？你们2个就别互相推窝了，报酬啥的等治好后再说。好，我现在就去准备后面菜肴，等小哥吃完再给我诊治。老爷子，诊治何须等到吃完？而且等我们吃完，恐怕您又该腰痛难受了。我现在给您治好，你不用忍痛准备菜肴，不是更好吗？小哥，你说现在就治好我？你这种腰痛只是小病，扎1针就好了。欧阳老弟，我的哮喘就是林小友1针扎好的，前后不超过2分钟。林小哥，还请您施针诊治。老爷子，你转过去，掀开衣服，露出后背就行。老爷子，你现在可以试一试你的腰还痛不痛？不痛了，真的不痛了。小哥，你的医术真的神乎其神，这么短1-2分钟，我的腰痛就痊愈了。老师，您这什么意思？小浪，这可不是我给你的，是国家给你的奖励。前几天你让国家多出了一件帝王剑，意义非凡。国家博物馆特批了1000万的奖金给你。1000万奖金，这是不是有点多了？一点都不多，毕竟如果没有你慧眼识珠，国宝级的文物将蒙尘不知道多久。老师，那我就不推辞了。小浪，今天除了将奖金给你，老师还有一件事儿想请你帮忙。老师，您有什么事儿直接吩咐就行，何须用请？那老师就不客气了。小浪，我想请你和他们2个去一趟云城。去云城？近期云城那边有一个古玩拍卖会，梦瑶和青图他们2个想去见识一下，但又怕买到差的东西，所以就想请我或者小浪你跟他们去一趟，帮忙长眼。我近期抽不开身，没办法和他们去，所以才想麻烦小浪你和他们去一趟。你的眼力已经超过了我，你跟着去，结局可能比我去更好。老师，您可别这么说，我还有很多要学。去云城我答应了，正好我过几天也要去云城，顺便的事儿。小浪，你也要去云城，莫不是也是冲着古玩拍卖会去的？如果不是老师您说，我都不知道这个古玩拍卖会。我去是奔着云城即将开始的赌石大会去的。小浪，一看你就是没有仔细看赌石大会的全称。赌石大会的全称是赌石古玩大会，你去的和他们去的是一个地方，只是开始时间不一样。赌石大会在第1天，古玩拍卖会在第2天。不过，小浪，你的目的是去赌石大会，难不成你对赌石也有心得？老师，对赌石确实有研究，不过一直没有机会施展，所以想去云城这个赌石大会上验证一下我的所学。小浪，你是生错了时代啊！通过你古玩医术，我不用看都知道你的赌石也肯定十分厉害。你这等天赋放在古代，恐怕王侯将相都有你一席之地了。老师，您评价的太高了，天下英雄如过江之鲤，层出不穷。我没您说的这么优秀。行了，小浪，你就不要谦虚了，你的天赋绝对是古往今来都排得上号的。小浪，你在赌石大会上大展身手后获得的珍贵玉石不用找买家了，
直接找清谈他就行了。林浪，我家有全国最大的玉石连锁店，你买到珍贵玉石，我保证用最高价收购。好，那就多谢洛小姐了。叶长河，这次你长河集团在赌石大会上必定血本无归，有山海商会千金兜底，我不用担心资金不够，我会把好的全买走，只给你留下金玉其外败絮之中的血亏原石。想想现在小浪，这个给你，这卡里面有6000万。母亲，你这是什么意思？小浪，你不是要去赌石大会阻止叶长河买到好的运石吗？这就是我支援你的启动资金。这是雪凝膏的启动资金，你给了我，雪凝膏怎么办？小浪，你上次给我3000万，叶长河赔了我5000万，这卡里就6000万，我已经拿了2000万投入雪凝膏了。雪凝膏量产不是一蹴而就的事情，前期2000万足够用上1-2个月了。小浪，你又不是将6000万血本无归，你是带着他去赌石大会赚钱的，到时候这6000万变成6个亿，甚至更好吗？姑姐，你就不怕我将这6000万败光了？我相信小浪你，就算亏掉也没事儿，就当交学费了，反正这钱也算是意外之福。不会亏的，因为我的眼睛能看穿一切。浪哥，这里的原石都是主办方已经挑完了的，基本没有什么好的原石了。3个小时后的原石拍卖大会上，才有能出极品翡翠的原石出现。梦瑶，古玩拍卖会上的古玩基本都是真的，但为什么还有很多人喜欢去古玩街的路边小摊买呢？不论是古玩还是赌石，追求的就是在一堆破烂中捡漏真品。原来如此，我明白了。总算糊弄过去了。我哪里是喜欢捡漏，实在是拍卖的原石动不动就1000万起步，我不捡漏一些，光靠手里的资金哪够和叶长河争啊？老板，这块原石怎么卖的？一块废料，基本不可能有翡翠。小哥，你如果买的话，1000块拿去玩吧。好，我要了。小哥，这块原石是你的了，要不要现在给你解开，给个500块解墓费就行？可以，不过要按照我画的线来解释。小哥，你是老板，肯定你怎么说，我怎么做。老板，就按照我画的位置进行解释。好嘞。我操，这个小哥捡大漏了！这种废弃原石中也能出翡翠？这不是普通翡翠，如果我没看错的话，这好像是冰种级别的翡翠啊！发了啊！这起码价值1000万以上吧？如果有这个小哥画的那么大的话，1000万前面得带数字。小哥，别解了，万一垮了就亏大了。现在就一个角，我愿意给你担风险，100万我要了。老板，继续解释，不要停。这么大的冰种翡翠，我要是出到吴家那钱了，这伙子不可能不卖给我。谁让你贪心想捡漏，后悔了吧？这么大的冰种翡翠，恐怕2-3千万都卖得上价格吧？2-3千万？你是瞧不起这冰种翡翠吧？只要这个帅哥愿意出手，4000万恐怕都有人愿意出。你们看到没？老板好像在哭啊！老板的眼睛还真红了，不过也正常吧，这可是几千万的极品翡翠啊，1000块被他卖了。哎，这就是命吧。该这个小伙子发财，这种废弃原石能出这种极品的概率太低了。就眼前这一个例子，好吧，其他最多也就出过几十万的翡翠料子。这块翡翠，我长河集团4000万要了。一口价4000万，真是财大气粗啊！不过长河集团以前翡翠圈子里没听过啊。长河集团是江城那边的龙头企业，市值几百亿，不久前刚宣布进军翡翠行业，你没听过，正常。将你卡号说出来吧，我现在就安排人给你转账。不够，人要知足。你这块冰种翡翠虽然极品，但4000万也顶天了。出不起价就不要装大了。我说4000万不够，现在你这块翡翠我只出3000万。这长河集团怎么回事？降价买？是啊，4000万别人都不卖，还降价，那更不可能卖了。这小伙子贪心坏事了。
原本4000万，现在只能卖3000万了。为什么？长河集团和今天在场很多顶级翡翠行老板达成战略合作，长河集团降价的翡翠，没人会得罪长河集团继续抬价的。刚刚有人说对了，长河集团已经和很多翡翠商达成战略合作。你这块翡翠，我说3000万，没人敢多出1分钱。你说没人敢就没人敢了吗？我出5000万。刚才是谁说5000万？你是什么人？知不知道长河集团如今在翡翠行业的分量？跟我竞价，你最好掂量掂量后果。长河集团，一个刚入行的暴发户而已，有什么分量？你敢瞧不起长河集团？这块冰种翡翠，我代表山海商会出价5000万收购。你长河集团想要，就按赌石圈的规矩来，价高者得，跟我竞拍。山海商会是那个横跨地产、能源、金融、翡翠珠宝的山海商会吗？龙国还有第2个山海商会吗？难怪不把长河集团放眼里。在这位面前，长河集团确实就是刚入门的暴发户。该死，山海商会的人怎么会出现在这种地方？这块翡翠既然是山海商会看上的，那我长河集团作为刚入行的小辈儿，自然是不敢相争。还以为你长河集团多有钱，原来也不咋样。忍住，一定要忍住。如果和山海商会这种巨无霸产生冲突，我这个总经理一定会被叶总当场开掉。既然不和我竞拍了，还不走？又或者是后悔让给我，想留下来继续和我竞拍？不敢，我这就走，这就走。还真是来的潇洒，走的狼狈啊！谁让他太狂？真以为长河集团能横着走啊？浪哥，你真厉害，能从废料的原石里面找出沧海遗珠。也是带了一点运气成分。罗小姐，多谢你给我解惑。这块翡翠最多价值4000多万，你给个4000万就行了。我都已经代表山海集团5000万收购，岂会更改？而且我这要价，我不觉得亏了。你后面再赌出好的翡翠，你好意思不卖给我吗？好的翡翠十分有市场，你只要卖给我，那我这一点溢价，随便10倍100倍赚回来了。骆小姐放心，我保证不会让你亏。各位来宾，各位行业同仁，欢迎来到本届云城赌石博览大会的原石拍卖会。本次拍卖会将展出37块精选原石，全部经由权威机构鉴定，来自各大知名夸口，价高者得，落锤无悔。我宣布，原石拍卖大会正式开始。林浪，你的眼力真的是旷古烁今，举世罕见。青塘，你怎么了？梦瑶，你还记得拍卖会开始前，林浪在路边摊买的那15块原石吗？记得啊，我们陪浪哥跑了20-30个摊位，挑了2个多小时。在原石拍卖会开始前，林浪让我帮忙给他买的15块原石解石，这是解石工作人员发来的信息。整批翡翠总估值3.2亿。浪哥，你花不到200万买的原石，解出了3亿多的翡翠，也算运气好，买到的都是特征很明显的好料子。林浪，你这可不是运气好能解释的。林浪，我从小跟着我父亲跑翡翠矿区，见过全世界最顶尖的项玉师傅，他们当中有人看10块能中3-4块，已经是大师级别。15块全中，我只见过你这一个。骆小姐，你就当我运气加上一点异于常人的眼力吧。现在极品原石拍卖会已经开始，我需要购买这些我看中的极品原石，但手里资金不够。那些解出来的翡翠，我现在想全部卖给你们山海商会。卖解开的翡翠获取资金？不需要卖。林浪，我对你的眼力现在是毫无保留的信任。今天这场拍卖会，你只管举牌，不管竞拍价多高，我山海商会全部给你兜底，就当借你。我只有一个要求。
骆小姐，请说。你今天拍到的所有原石，解出来的翡翠，必须全部卖给我山海商会，一块都不许给别人。骆小姐放心，今天我拍到的原石翡翠，全部都会卖给山海商会。那我们就说好了。说好，叶长河想用这次赌石大会炒作，拉高长河集团的股价。等着吧，你大张旗鼓进军翡翠行业，我会让你这个行为成为一个彻头彻尾的笑话。今天你长河集团一块好翡翠都别想买走，最多让你买到一些金絮其外败絮其中的原石。名称：露出一角冰种翡翠，价值3000万至8000万。隐藏信息：金絮其外，败絮其中，只有一层笑皮是翡翠，真实价值为3000元至8000元。各位，这块露出一角的冰种翡翠原石起拍价3000万，现在各位可以出价了。我长河集团出价3500万。长河集团3500万，第一次，可还有继续加价的。4000万，各大企业和实力的竞拍者都和我说好了，让长河集团拔得头筹，谁胆子这么大敢毁诺99号先生出价4000万，还有人继续加价吗？狗屎！冰种翡翠的小子。长河集团出价5000万，6000万，7000万。目标人物陆谈，隐藏信息，底价7000万，超过1分都让给林浪，让其亏损最大化。你的底裤都被我看穿，还想让我亏？你们长河集团想要高价翡翠抬高了武士，我偏要让你们囤一堆破烂，让你们的股价坠入谷底。小子，你只要再加1次价，这块原石就给你了，亏不死你。7000万，第3次，恭喜长河集团拔得头筹，获得今天开门红。陆总，这块料子专家们评定超过6500万就大概率亏的，您怎么加价到7000万了？这开门红的料子这样卖，7000万值得。没坑到这个让我丢面子的小子，长河集团买翡翠是抬高股价，怎么都不亏。我买了，肯定会砸手里，亏损最大化。林浪，你为什么不加价了？我说了会给你兜底的，你不用担心没有资金叫价。骆小姐，我不会错过好料子。如果我不加，那就说明它不值那么多。接下来是今天第2块料子，这块翡翠原石出自老坑，虽然没有解开表皮，但当它的产地和能登上拍卖会，就足以证明它价值不凡。起拍价2000万。高品种满绿老料，价值2亿元。长河集团出价2500万，2600万，2700万，2800万。老陆，第1块开门红的好料子我们已经让给你了，后面你再想竞拍就按规矩走了。放心，我长河集团既然入行翡翠，肯定会遵守规矩。我长河集团出价5000万。这才叫价到3000万，长河集团直接抬价2000万，这没任何出绿的原石，他抬这么多不怕亏吗？对于长河集团这种新入行的大企业，不怕亏，怕的是没有好料子打响名声。这叫价完全是破坏市场啊！我们只管叫价，超出评估我们就让了。长河集团再有钱，还能包全了不成？迟早轮到我们买到原石的机会。8号长河集团出价5000万，还有更高的吗？5000万第1次，5000万第2次
6000万。这款原石评估是4500万，你叫价5000万已经是好价了，不能再救价了。我会不知道继续叫价是亏的吗？用得着你提醒。恭喜99号先生以7000万成交这块老坑原石。云城赌石大会圆满结束。首先，恭喜长河集团拍下17块精品原石，是今天拍得原石最多的企业。其次，恭喜99号先生拍得15块精品原石，是今天拍得最多原石的个人买家。按照赌石大会的规矩，拍得原石的企业或个人需在现场进行解石。现在就请拍得原石的企业或者个人买家前往解石大厅，见证您拍得的原石价值组合吧。骆小姐，这个好运的小子能有这么多钱和我竞拍，想必是有你在后面兜底吧？不可以吗？当然可以，只不过他买的几乎都是没有漏绿的原石，而且都是高价。骆小姐就不怕亏得血本无归吗？我相信他。快来看啊！1号原石出结果了，这1号原石垮了，这就是神仙难断金镶玉了，买的人亏烂了。这块原石好像是长河集团买的。还说我们买的原石没有漏绿会垮，你们买的那么好看，那么一大片绿，不也垮了吗？我说过，神仙难断金镶玉，偶尔垮一次不算什么。这4个边缘都是满绿，这超级大涨啊！这么一大块翡翠，看起来还都是高冰种的，这价值保底都过亿了吧？你是多瞧不起高冰种翡翠啊！这么一块高冰种翡翠，起码都得2、3亿起步，甚至更高也不是没可能。看来让你失望了，我的相信没有错，我的相信换来了满绿的高冰种翡翠。多谢长河集团手下留情，当时没和我继续竞拍，不然哪怕再多一口价，恐怕我就让了，错过这块极品满绿翡翠了。该死，早知道当时就多加一口价了，都怪助理说已经是溢价了。不会要我背这个锅吧？最终决策人是你啊！1号，你明知道溢价不还加了吗？2号，我说一下你就不加了？不用谢我，赌石的魅力不就在这里吗？而且看到你这块料子出了这么大的翡翠，我也高兴。毕竟我买的漏绿料子很多都和2号原石出自一个坑口，2号没漏绿都这么极品，我那些漏绿的肯定更加不会差。那就提前恭喜长河集团后面可以开出极品翡翠了。还想开极品翡翠，亏不死。你买原石都是和1号原石一样的金素其外败絮其中的烂石头。又是满绿，这还是那个99号个人卖家单的吧？就是他的，这是第几块大涨了？第15块了，没有1块不是大涨，真厉害啊！又垮掉了，这又是长河集团的吧？第几块了？最后一块，第17块了，没有1块不是赌垮的。每一块都是几千万的成本啊，加在一起已经3、4亿了吧？长河集团损失太大了。这就是老天爷不让长河集团进军翡翠行业啊，不然怎么买一块垮一块？太背了。这不可能，什么都垮了。浪哥，你太厉害了，又涨了。林浪，赌石场那些赌石大师一个个都是我听过最厉害的，但你是我亲眼见到的最厉害的赌石大师。不，你就是赌石之神。林浪，你是故意的，对不对？我听不懂陆总你在说什么。林浪，你还跟我装？我拍的这一堆破烂是你故意设局在害我，你遇到好的就一直加价，差的就故意让我买到。陆总，
你自己都说了神仙难断金镶玉，我甚至都不是神仙，哪里能知道原石好坏，故意坑害你？那你解释一下，为什么你买的都是大涨的翡翠，我买的都是垃圾？可能是我运气好，陆总，你们的长河集团运气差吧？陆总，别失了风度。林浪，你让长河集团损失惨重，长河集团不会这么算了的。快来看啊！长河集团看到别人赚了，自己亏了，就威胁吓唬人啊！我刚刚一直偷偷听了，确实和这个小姑娘说的一样，长河集团在威胁这个好运的小伙子。长河集团这还是大公司呢，真是一点气量也没有啊！我也听了，长河集团的人还说，这个小伙子是故意看出原石好坏，设局让他们买到差的。不过该说不说，长河集团确实倒霉透顶，一块也没涨，难怪他们怪罪这个小伙子了。神仙难断金镶玉，我宁愿相信小伙子鸿福冲天，也不可能相信他能看穿原石好坏。有这本事，直接去矿坑自己挖原石，不随便发财吗？这小伙子肯定还是有水平的，加上运气好，还有这一批原石确实质量不错，才造就了全部连涨的奇迹。各位别误会，我刚刚只是和这个好运的小伙子开个玩笑罢了。陆总，叶总电话。各位，我这里还有点事儿，就先走了。还好你刚刚机灵，找了理由让我离开。陆总，真的是叶总的电话。叶总，对不起，我搞砸了。小伙子，恭喜你连续15块大涨！小伙子，有没有什么秘诀传授一下啊？多谢小伙子，你给我们开出了这么多的极品翡翠，感激不尽。你什么意思？陆老弟，我的意思还不够明显吗？老哥，很明显啊，只是他们好像听不太明白。我的意思就是，这些翡翠都是我们矿区的，和你们没关系。你在说什么？这是我们竞拍来的，怎么就和我们没有关系？确实是你们竞拍来的，但钱并没有给啊。这15块翡翠原石都来自我们矿区，根据我们矿区和赌石大会的合同，我们只有收到钱才能算将原石卖出去，但我们还没有收到钱，所以这些原石还属于我们矿区。林浪，为什么买东西不知道先付钱呢？现在好了，你什么也捞不着。叶总，您听我解释。不用解释，我都已经知道了。你的事情回来再和你算账。现在你去找矿区经理陈峰。去找陈经理？为什么？我已经和陈峰谈好了，他会以没有收到货款为由扣下那批精品翡翠，到时候你再出资和陈峰买下。是，叶总。我不认为我什么都捞不着，有洛清潭这个山海商会继承人在，我会担心我的翡翠被一个小小的矿区经理吞掉。姓名：陈峰，身份：老旦矿区经理，隐藏信息：老旦矿区为山海商会控股矿区。我和赌石大会负责人说过，林浪竞拍所需资金都挂在山海商会下，他没说吗？洛小姐，赌石大会负责人说了，但我没有见到钱到账，所以我依旧有权限扣留这批没有付款的原石。陈经理，这是你的个人意思，还是老旦矿区的意思？自然是矿区的意思。矿区知道个屁，这可有损他们名声。但他们名声有损于我何干？我这么干到手的可是实打实的买下这批翡翠的几个亿巨款啊！那看来是你个人意思了，矿区的意思。那我为什么不记得我下达过这个命令？
洛小姐，你什么意思？我山海商会能将翡翠珠宝做到龙国第一，会没有属于自己的翡翠矿区吗？老旦矿区就是我山海商会控股的翡翠矿区。不过你不知道也正常，毕竟你只是小翡矿区经理，怎知道真正的主人是谁？洛小姐，我错了，都是他们长河集团找到我，威胁我，让我扣留翡翠，不然给我10个胆子，我也不敢这么干啊！洛小姐，我们长河集团什么都不知道。你们当我是傻子吗？我也不想听你们互相推卸责任，你们等着官方介入调查吧。在我面前耍这种把式，太幼稚了。各位，刚刚的事情大家都看到了，长河集团勾结矿区经理，想要吞住这批开出的精品翡翠。长河集团的行为太恶劣，这种企业不配进入翡翠行业。我代表山海商会封杀长河集团进军翡翠行业。好，封杀的好，我作为路人看的都生气。别人开出好的翡翠就用恶劣手段强取豪夺，这必须封杀，遏制后面的人模仿。对，不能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汤。翡翠珠宝行业现在欣欣向荣，是因为守规矩。如果有人破坏规矩还不惩治，翡翠行业必定会受到重大影响。反正如果长河集团不被封杀，我这种个人买家肯定不可能还买原石了，因为我怕我开出好的翡翠也被莫须有的理由霸占了。山海商会封杀的漂亮，长河集团必须封杀。林浪，你刚刚怎么那么淡定？你就不怕你的翡翠被吞了呢？那批原石都是洛小姐你出资买的，就算被吞，我也没有损失什么，我自然不怕。有山海商会做后盾，我有什么？你不怕他们吞，怕不怕我吞啊？要知道这批原石是我出资的，从任何程序上他们都属于我。我如果不想给你，你什么也捞不着。青檀姐，你别和浪哥开这个玩笑了。梦瑶，你知道的，我向来不开玩笑。行了，你还真信啊？我不开玩笑，不代表我不会开玩笑啊。林浪，虽然说刚刚的话是玩笑，但说到底我这也是帮了你，你不表示吗？洛小姐要我什么表示，尽管直说。就请我吃个饭吧，等我约你。好。洛小姐，我欠你这顿饭，你晚上就约吗？还有梦瑶呢，她咋没和你一起来？这顿饭是私约，不方便带梦瑶。这有什么不方便的？多个人多双筷子而已。我说的不方便，是我有私事要和你单独聊一聊。准确的说，我要和我的男朋友聊一聊。洛小姐，你和男朋友聊，我在这里算什么回事啊？坏了，好奇心害死猫了。那次好奇登录了洛清堂隐藏信息的去世网恋男友账号，谁能想到登一次就被盯上了？偏执认定林浪就是自己网恋对象。林浪，这么时候了你还要装吗？你就是我的男朋友，非武即阳。洛小姐，你误会了吧？我才没有误会。1年前你失踪，账号再也没上线过，我找人专门盯着你的账号，只要你登录就会立刻定位你。前几天你登录了账号，立刻就有人告知了登录地点，以及锁定了你的身份。林浪，你以为我为什么特地去找周老，请他来帮我长眼？我其实一开始就知道周老根本没时间来，最后肯定会找到你。我从一开始目标就是你，要你陪我来，然后找个机会和你聊一聊你为什么会突然失踪，以及为什么你没和我分手就找了新的女朋友。你突然失踪，不就是因为知道我的身份，知道不可能真正和我成为男女朋友，所以才想彻底消失在我的世界？林浪，你如果是普通人，可能还有其他原因，但你太聪明了，剑法、医术、赌石，你无一不精，无一不通。我相信以你的智商，肯定可以通过我的只言片语猜到我的身份。只要知道我的身份，
你就会知道，我身为山海商会的继承人，不可能外嫁，只会遭赘婿。但你这么聪明，这么厉害，不缺钱财，怎么愿意入赘呢？因此，你只能选择在我的世界消失。林浪，你说我说的对不对？我是不是很聪明？洛小姐，你醉了。和我好的时候叫我清谈妹妹，现在叫我洛小姐。林浪，就算你有了新的女朋友，不方便和我太亲密，但也没必要这么生分。以后你叫我清谈吧。林浪，你和我虽然没法在一起，但我们最起码相识了6年，人生有几个6年啊？我想以后我们还可以做朋友。朋友当然可以。那就这么说好了，以后可别我找你的时候这般推脱那般推脱，好朋友找你，你可一定要应约哦。以后不会找男人，有林浪这唯一的异性朋友就够了。林浪，一起喝一杯吧，就当纪念我们今天重归于好当朋友。林浪，今天就到此为止了，我还有事就先走了，你慢慢吃。林浪，明天你和梦瑶一起回去吧，不用帮我挑古董了。这次的赌石古董大会，山海商会就是承办方，有什么好东西我都知道，不需要挑。这次来云城，主要就是想找个理由让你一起来，然后聊一聊而已。现在聊完了，结果我也很满意。对了，你赌石卖翡翠的钱，明天也会到你的账户。浪哥，你说清堂姐什么事这么着急啊？居然连古董拍卖会都不参加了。要知道，这可是她费不少力气才说通我爸请来的你来长眼呢。人总会有急事的。再说了，清谈他没参加也是好事，这次拍卖会就没什么好东西，唯一不错的就是你包里这个我买来送给老师的乾隆御用砚台，他要是留下来，可能会失望而归，提前走还不会失望。说的也是，清堂姐的眼界太高，她要是留下来肯定会很失望。浪哥，还有一件事，那就是清堂姐这些天一直在和我打听你的事，我感觉清堂姐可能是看上你了。不过神女有情，襄王无意，浪哥你已经有女朋友了。女朋友又不是老婆，结婚前多谈个女朋友也没啥。小浪，你这次在云城可是大出风头啊，被人称为赌石之神了。老师，您就别调侃我了，什么赌石之神啊，我就是运气好了一点罢了。哈哈哈哈，小浪，神仙难断金镶玉，你能15块全长满绿，这不是简单运气能形容的。你有那个眼力，担得起赌石之神这个称呼。老师谬赞了。爸，浪哥这次还给你带礼物了。乾隆御用砚台，不错，是个好东西。当然是好东西，这可是拍卖会上最好的东西呢。最好的？不至于吧？这次云城的古玩拍卖会级别不低，这乾隆御用砚函最多第2档次吧。爸，您不知道，这个拍卖会就是名气大，根本没有什么好东西，这个御用砚台就是最好的。那清谈那小妮子不是很失望？不会，清谈姐前一天就临时有事离开了，我和浪哥想着来都来了才参加的拍卖会。小浪，你这个礼物破费了啊！一个拍卖会最高级别的拍卖品肯定会溢价很多。老师，没溢价多少，而且对比我这次的收获就是9牛1毛。
说的也是，你这次的翡翠原石起码赚了大几个亿，这确实是九牛一毛。不过，小狼，老师要嘱咐你一句，赌石你以后或者说近期绝对不能再继续了。你这次太亮眼了，如果下一次还这么亮眼，肯定会引来一大群心怀不轨的人。老师放心，赌石这终究不是正途，我以后的重心肯定会放在堂堂正正的正途事业上的。正途事业好，有什么需要老师帮忙的，尽管说。老师，这可是您说的，我还真想请老师您帮个忙。和老师还客气什么？直接说。老师，您知道我懂一些医术，我现在手里有一款一旦上市就可以垄断市场的药物，但我出身普通，这药物一旦上市，恐怕会有一些豺狼恶虎盯上，所以我想让老师您参一股，以及希望老师您可以动用您的人脉，一起加入进来，为我这个药物保驾护航。哈哈哈哈，就这点事儿？放心，老师在江城这么多年，这点人脉还是有的。你那款药物只要真的好，老师肯定帮你把该找的人都找来。上市就能垄断市场？小浪，是什么类型的药物？一款中草药调配的美白药物，只要长期涂抹，就可以肤若凝脂，白白如玉，没有任何副作用。小狼，你确定没有副作用，并且效果和你说的一样，长期涂抹就可以肤若凝脂，白皙如玉？老师，我确定。小浪，如果你说的都是真的，那你这款药物确实是划时代的美容产品，你的担心也是对的。你这款产品几乎可以代替现在所有的美妆产品，一旦上市，必定有无数美妆行业的企业围攻你。你必须要找很强的盟友，才能抵挡这些豺狼虎豹。恰好，这种很强的盟友远在天边，近在眼前。你前些天救的白城老爷子，就是龙国最顶级的企业家之一。还有青塘那丫头背后的山海商会，同样也是龙国最顶级的企业。只要能够说通他们加入你，那么你这款药物就可以统治美妆市场。那就请老师您帮我从中说和，请动白老爷子的白氏集团和青塘背后的山海商会加入进来。小浪，无需我从中说和，你已经结识了他们，你自己去找他们，说明你这款药物的前景和收益，他们必定会愿意加入进来，为你保驾护航的。老师，我能结识他们都是因为您的人脉，我岂能越过您去联系他们？所以，还是请老师您帮帮忙，给我牵线搭桥一番。小浪，老师没收错你这个徒弟，你放心，为师一定会说通白氏集团和山海商会加入进来，为你保驾护航。多谢老师。小狼，对不起。顾姐，怎么了？我辜负了你的期望，你给我的雪凝膏，我没办法让它上市了。顾姐，是资金不够了吗？不用担心，我这一次带回来了接近10个亿的资金。小浪，不是钱的事，是雪凝膏的药材合作方全部违约，不给我们提供药材了，并且不仅仅是他们，市场上所有大的药材商都宣布拒绝给我们提供药材。这是有人打过招呼，故意为难啊。顾姐，是叶长河干的吧？
叶长河不知道从哪里得到了雪凝膏的实验数据，威胁我将雪凝膏10亿卖给他，如果拒绝，就让雪凝膏成为废纸。我拒绝了他，因为我觉得他没这个能耐，他怎能说动所有药材供应商？我错了，今晚我就收到了各大药材供应商解约的消息。想到现在雪凝膏的药材渠道被封锁，雪凝膏真成废纸了，我辜负了你将雪凝膏交给我的信任。顾姐，谁说雪凝膏成为废纸了？过2天我带你去见一些人，那时候你现在所有的担心都会消失不见。小浪，你说的是真的？药材能重新供进上？当然是真的。行了，顾姐，你把心放肚子里，现在天色不晚了，该休息了。林小哥，你不愧是掌握了以气御真的中医宗师，也只有你这等人物才能掌握这等神乎其神的药方了。顾小姐，你根本不用担心雪凝膏的药材被卡，因为全球最大的中药生产商就是我们中医协会。而林小哥他的中医协会荣誉会长的身份已经下来了。有林小哥在，中医协会的中药全部都可以提供给你的美妆公司使用。市面上的药材商对你的封锁根本就是一个笑话。孙老，您这话说的好像中医协会的药材我能免费使用似的。中医协会的药材都是精品，价格不凡，我不一定拿得出来这么多钱。不如我用雪凝膏15%的股份抵押中医协会的药材使用权如？林小哥，15%太多了。雪凝膏一旦上市，那就是统治整个美妆市场的药品。中医协会只是提供药材，哪能要得了这么多的股份？孙老，中医协会可是要负责源源不断的药材供应，对于雪凝膏的作用是重中之重，15%我都觉得少了，您就不要推辞了。这行吧，那我就愧收了。白老、青团，雪凝膏的实验数据和作用你们都看了，不知道你们有什么想法？老朽是个商人，雪凝膏这种一眼赚钱的投资，自然是不会错过。林浪，白老的想法也是我的想法，山海商会也愿意加入雪凝膏的投资，但收益越大，风险越大。雪凝膏收益太大，一旦上市，必定会被无数同行企业围攻。我和白老都是你请来应对同行企业围追堵截的，承受的风险很大。因此，雪凝膏的股份我们不能太低。自然不会低。青檀，你和白老还有我老师的股份都是10%。只是保驾护航就有10%的股份，确实不低。我代表山海商会正式加入雪凝膏。哈哈哈，青檀这丫头说的不错，我也代表白氏集团正式加入雪凝膏。为师没有中医协会提供药材的能量，也没有给雪凝膏太多保驾护航的能力，怎能要10%的股份？老师，您可别这么说，没有您，弟子也没有机会结识孙老、白老。不结识他们，雪凝膏就是废纸。因为您，雪凝膏才不是废纸，这10%的股份您必须拿。哈哈，老周，小浪说的对，你就别再推辞了。顾可勤，雪凝膏卖给我，你还能获得10亿；不卖给我，它就是废纸一张。今天是我给你最后的期限，下一次我找你就没有这个价了。你说雪凝膏是废纸就是废纸了吗？这声音是周老吧？周老，我知道您在江城的地位，但您需要知道地位只是地位。雪凝膏我吃定了，您的地位帮不了顾可勤。你就这么笃定我帮不了吗？您的地位只在江城，而我对顾可勤的封杀是真金白银的全国性乃至世界系的。您的地位可抵不住我真金白银的封杀。老周帮不了，那我这个中医协会的会长帮不帮得了啊？中医协会孙会长是吧？您确实能帮，但您也只能解决我对顾可勤的药材封锁，其他方面您也不够格。我白城，白氏集团创始人，够这个资格吗？还有我洛清潭，山海商会代理会长，够资格吗？白氏集团山海商会，好啊，好啊！我还真是小觑顾可勤。不对，顾可勤没这个人脉，你们应该都是他的野男人林浪拉来的。对，林浪尊重你。你的长河集团不过区几百亿市值，你信不信我一句话就能让你长河集团贬值10倍？洛小姐，
你山海商会是厉害，但你想让我长河集团减值10倍，我还真不信。我已经和国外3大财团进行战略合作，你们山海商会再厉害，能厉害得过国外3大财团吗？长河集团是长河集团，3大财团是3大财团。我真想对付你长河集团。国外3大财团也是元神就已尽了。洛小姐，你下不住我，你只是山海商会代理会长，还不是真正的会长。你想对付一个和国外3大财团联盟的长河集团，你做不了这个主的。青鸾这丫头做不了主，我这个老头子能不能做主？老头子的白氏集团拿捏你长河集团也不比吃饭喝水难多少。白老爷子，您对于白氏集团是震惊天下，金口玉言，对付我自然是一句话的事情。但是大不了我长河集团破产而已，我本人又不会破产。可长河集团破产的代价是你们加入的雪凝膏永远无法进入国外市场。这个电话这么多人在听，林浪应该也在听吧？说句话。我在，你想说什么？林浪，你能找到这么多人给你保驾护航，我低估你了。商场没有真正的仇人。林浪，你能找到这么多人给你保驾护航，我低估你了。商场没有真正的仇人，我们合作共赢吧。打不过就加入，无法独占雪凝膏就加入雪凝膏，然后用雪凝膏操纵股市，获取大量资金退场，最后让林浪这个明面上的雪凝膏主人背锅。合作共赢，你在痴人说梦。你这种人不配和我合作。这植油密度好大，光是下潜30米就感觉身上好像压着几百斤的东西。不过，总算也是快到了。这触感是凝化剂，果然萧逸寻他们搞的鬼吗？我已经到达搅拌机旁。现在开始清理搅拌机的异物。徐总，李工已经下到搅拌机旁边了，正在清理旁边的异物。萧逸寻，看样子你的那些卑鄙手段没有奏效啊。别急，谁输谁赢还不一定呢。瑶，这次你死连肉渣都不剩。这是搅拌机即将启动的声音。李阳，现在你只有1分钟的时间，1分钟之后，无论你有没有清理完成，我都会叫人把你拉上来。收到。用不着这么麻烦，我看你们啊，还不如早点帮他准备好后事吧。被搅拌机搅成肉泥，这种死法我也还是第一次见呢。1分钟嘛，时间有点赶，不过应该来得及。电力已恢复，搅拌机启动倒计时45秒。就差这个了。数据正在上传，搅拌机启动倒计时30秒。扇叶预热中，搅拌机启动倒计时15秒。怎么这个时候搞这种幺蛾子？10、9、8。李阳，什么情况？你为什么还没有上来？我的脚被卡住了，我挣脱不开。什么？快，把他拉上来！怎么会这样？我说什么来着？哈哈哈哈哈！好言难劝找死的鬼。现在好了吧？连葬礼都省了，他现在恐怕连渣都不剩了吧？想死就自己找个地方跳河去，非要来逞什么威风，还整得我们一身骚，真是晦气。现在变成这种情况，都是你们害的，你们还好意思说这种话？什么叫都是我们害的？是我们让他下去的吗？没有当英雄的命，犯当英雄的病，现在知道怪我们了？现在闹出了人命，就算你管道疏通了，项目也无法正常进行，这可真是意外之喜啊！那个废物贱命也算是帮了我一个大忙啊！你们徐
徐总，冷静啊，别动手，你这样就中了他们的下怀了。执意让人下井施工，导致事故发生，出了人命。雨莹啊，我劝你还是乖乖的把项目转让给我，否则的话，这么大一个责任，你可承担不起。做梦！好，既然如此，那你就别怪我不客气。谁说我死了？各位观众朋友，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帝都山海大厦。2天前，山海商会与白氏集团联名向全球300多家媒体发出邀请，声称今天的发布会将公布一项足以轰动世界的重磅新闻。从早上7点开始，这里已经聚集了国内外100多家知名媒体，能够让山海商会和白氏集团2大巨头同时发声，究竟会是什么样的消息？我们拭目以待。3天前，国外3大财团开始不计成本的砸钱抬高股价。他们这么不计成本，肯定是那时候发现了芙蓉膏的致命缺陷，知道时间窗口不多了，所以想以最快速度将股价拉到最高位，然后在溃烂案例集中爆发前抛售离场。在他们不计代价的疯狂投入下，长河集团的市值已经暴涨到13000亿，这个涨幅堪称是人类金融史上最疯狂的上涨奇迹。想拉到这个程度，3大财团和叶长河加在一起，至少投入了近1000亿美金的真银白银，才把股价吹成了这么大一个泡泡。不过他们做梦也不会想到，这个他们拼了命吹起来的泡泡，马上就要给我们做嫁衣。小浪，这几天我们总共凑了2000亿龙国币，已经全部按照你的布局暗中埋伏好了。只要今天发布会顺利，长河集团股价开始暴跌，这2000亿砸盘的利润就能把3大财团和叶长河投入的那近1000亿美金，一口一口全吞进肚子里。今天的发布会肯定会顺利。叶长河和3大财团虽然不傻，在发现芙蓉膏的缺陷后，就立刻把已经出现溃烂症状的10个模特藏了起来。但他们忘了，在龙国境内，我山海商会想找人太简单了。10个溃烂模特，我们已经找到了其中3个，现在人就在山海大厦1楼会客室里。等会儿发布会开始，这3位人证会准时出现在台上，让全世界看看芙蓉膏到底是个什么东西。今天要做的，不只是在股市上大赚一笔。今天，我们毫无副作用，经过完整临床验证的雪凝膏，也将正式向全世界亮相。芙蓉膏崩塌的那一刻，就是开启雪凝膏在美妆行业王朝的一刻。芙蓉膏需要靠炒，才能上去1万亿市值。我们的雪凝膏不需要任何炒作，只要给它时间，1万亿、2万亿，甚至更高，都只是时间问题罢了。请问这位先生，今天发布会的主角不应该是山海商会的骆小姐和白氏集团的白董事长吗？您是？我是路透社记者，能否介绍一下您的身份？为什么这场由山海商会和白氏集团联名邀请的发布会，您会站在中心位置？各位记者朋友好，我叫林浪。我知道各位今天来最想知道的不是我是谁，而是山海商会和白氏集团联名承诺的轰动世界的新闻到底是什么？这个轰动世界的新闻就是，近几天让全世界为之瞩目的所谓美白神药芙蓉膏，是盗窃而来的。你说什么？盗窃？林先生，你有证据吗？证据当然有，因为芙蓉膏盗窃的就是我手上名为雪凝膏的美白药方，并且芙蓉膏盗窃的只是半成品配方，半成品芙蓉膏有致命缺陷，短期使用确实美白效果惊人，但连续使用超过20天，皮肤就会开始溃烂。李先生，你要对您说的话负责。这是诋毁还是真相？你有证据吗？证据当然有。不用怕，摘下口罩，让全世界看看芙蓉膏的真实面目。
这3位女士就是长河集团芙蓉膏第一批体验者中的3人，大家可以对照长河集团宣传的素人模特对比。老朽以白氏集团的名誉担保，林浪先生所言句句属实。长河集团的芙蓉膏就是盗取了林浪先生尚未完成的配方，它根本不是一个成熟的产品，而是有毒的残次品。我是 CNN 记者，请问3位受害者是否有医院出具的诊断证明？这是帝都医院、魔都医院、江城医院3家权威机构联合出具的诊断报告。各位记者朋友，这条新闻够不够轰动世界？林先生，芙蓉膏是有毒的半成品，那您刚刚说的雪凝膏是真正的成品吗？功效是无副作用的芙蓉膏？不错，雪凝膏才是真正完整、无副作用的中药美白配方。今天这场发布会，不只是为了揭露真相，更是为了告诉所有使用芙蓉膏的受害者，你们如果想恢复已经中毒的皮肤，就尽快使用无副作用的雪凝膏。雪凝膏可以让所有芙蓉膏的受害者重新恢复健康，拥有白皙嫩滑的好皮肤。今日上午，山海商会与白氏集团联合发布会曝光重大消息：近日火爆全球的芙蓉膏实为盗窃产品。据悉，芙蓉膏配方是长河集团从林浪先生处窃取，且为半成品配方，存在严重安全隐患。发布会现场，3名芙蓉膏受害者当众摘下口罩，他们的面部出现严重溃烂症状。中医协会荣誉会长林浪先生表示，只有正品雪凝膏才能让受害者恢复健康。今天的发布会如同林浪你预想的那般，非常成功。现在全世界都知道芙蓉膏是有毒产品，长河集团股价一逝千里。我们这次投入的2000亿龙国币，在长河集团股价下跌中，已经盈利超过5000亿。最多再等2个小时，长河集团就会彻底坠入谷底，进入破产清算程序。到那个时候，我们的最终收益保守估计在8000亿以上。股市上赚到的钱，其实只是其次，最关键的是我们的雪凝膏，今天借着芙蓉膏这件事儿，彻底响彻中外。接下来可以预见，购买雪凝膏的人一定会蜂拥而至。所以从今天起，我们要做的重中之重就是疯狂扩产，让雪凝膏的产能跟得上这场泼天的热度。小浪，你说的不错，股市赚来的钱终究只是其次，雪凝膏的成功才是我们真正意义上的成功。以雪凝膏的功效，配合今天芙蓉膏为它免费打出的全球热度，市场已经彻底被点燃了。最多3年，甚至3年都不到，雪凝膏就会统治整个美妆市场。到那时候，雪凝膏每年创造的利润都会远远超过今天我们在股市上赚到的这笔财富，那才是真正的泼天富贵。小浪，趁现在人都在，我有件事想当着大家的面说清楚。老师，您说。我现在手里有雪凝膏10%的股份，我决定将这10%的股份还一半。老师，这不行！小浪，你先听我说完。之前我收下这10%的股份，是因为我虽然知道你雪凝膏珍贵，但我没想到它的市场价值会恐怖到这种程度。清谈、白老、孙老哥他们都给你的雪凝膏实实在在做出了贡献，可我呢，就占了这么一个老师的名面，就拿一样的股份，这太坐享其成了。老师，您不要再说了。我这个人虽然不是大人物，但我一言九鼎。既然当初定下了10%，那就是10%，绝不会再改。谁都可以坐享其成，老师他都不可能是坐享其成。没有老师，哪来的雪凝膏？10%的股份我都觉得给少了，怎么能再让他退回来？我良心能安吗？伯父，您就别推辞了。您想让小浪成为言而无信的人吗？老周，这一屋子人里，我最能理解你。看到后辈有这么大出息，又给你这么多东西，心里确实会不踏实。可你换个角度想，这是徒弟孝敬师傅，天经地义的事儿。小浪，既然如此，那为师就愧收了。来电方为叶长河与国外大摩财团、德邦财团、三水财团负责人。喂，林浪，你
雪凝膏配方，就是为了今天毁掉我，对不对？不是我毁了你，是你自己毁了你自己。如果不是你贪心，窃取雪凝膏配方，又怎会有今天的后果？这一切，全是你咎由自取。林浪，你赢了，但是凡事不要错觉。今天这一局，我叶长河认栽了，我付出的代价已经够大了。林浪，能不能给条生路？如果你非要把事情做绝，那你的雪灵膏也别想好过。我身后的三大财团在国外的力量，你根本想象不到。只要他们发一句话，你雪凝膏的产品永远别想踏出国门一步。三大财团在国外，他们确实很厉害。但是叶长河，你也不想想，他们这次在芙蓉膏上一次性损失了那么多资金，少说也有几百亿美金吧。几百亿美金的窟窿，就算是对三大财团这种巨物来说，也够他们伤筋动骨。他们的对手会放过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不去对他们群起而攻之吗？让他们先保住自己，再来为难我们。叶长河将手机给我们，让我们来谈。林先生，请千万不要动怒。刚刚的威胁是他人自作主张，我们是受了欺骗，才在项目上投入了这么多资金，我们也是受害者。林先生，现在我们知道您才是项目真正的主人，我们三家愿意和林先生结盟，我们愿意重新投入大量资金，还会动用我们在全球的全部人脉资源，帮您的雪凝膏铺到全世界的每一个角落。只要林先生点头，雪凝膏3个月内就能覆盖全球市场。三大财团已彻底放弃叶长河，他们提出结盟是为了接近雪凝膏配方，得手后将利用国外专利和人脉关系，将雪凝膏的海外市场全部据为己有。向来恩怨分明，你们和叶长河为伍，那就是我的敌人，敌人不配和我结盟。林浪，你会后悔的。你以为你是谁？不和我们合作，你的雪凝膏绝对出不了龙国。已经财团拒绝我们，总有一天你会跪下来求我们的。我等着你们。挂得漂亮，林浪，你做的非常对。这国外三大财团横行霸道惯了，以为天底下谁都要顺着他们。你不用太担心他们所谓的封锁，山海商会在海外运营这么多年，不是吃干饭的。不错，青山丫头说的对，她山海商会还有我白氏集团，在国外也有自己的门路和人脉。我们的海外合作方实力不弱于这三大财团。这些国外的朋友在知道了雪凝膏的实际效果和市场前景之后，一个个比我们还积极，主动要帮我们牵线搭桥，打开国外市场。白老说的不错，有我们国外的合作方从中周旋，三大财团的威胁什么用处都没有，就是一通狗叫罢了。我从来没有把国外威胁放在心上，因为好的产品不缺乏市场。雪凝膏今日全球销量突破1亿盒，正式成为全球美妆市场第1大单品。龙国品牌雪凝膏以其无副作用的美白功效，在过去2年统治了全球美妆市场，市占率已超过70%。凭借雪凝膏的商业成功，其创始人林浪先生个人财富已突破8000亿美金，超越全球所有富豪，连续登顶世界首富。林浪！门口发生袭击事件，目标已被控制，林总安全。林浪！姓名叶长河，身份长河集团前董事长。2年前逃亡国外，在国外受骗被骗光全部家业，身无分文后偷渡潜回龙国，藏匿在江城。于今日在林氏集团大楼前试图袭击林浪报仇。是你抢走了原本属于我的人生，雪凝膏也好，世界首富也好，这一切本来应该都是我的。我本来身价100亿，我本来可以站在这个世界的顶端，是你把我的一切都毁了啊！
叶长河，你说我抢走了你的人生，毁掉你不是我，是你自己毁掉了你自己。如果你不是一心只想算计别人，只会走捷径抢别人的东西，你到今天依旧是身价100亿的富豪，依旧坐在你的长河集团办公室受人尊敬。但你没有，你选择了贪血，选择了一次又一次的想害人。报警吧，把这个在逃商业重犯以及当众袭击他人歹徒移交给监察局。是，林总。林浪，你他妈该死！你该死啊！你抢走了我的人生！林先生，您短短3年就从普通人变成如今的世界首富，能和我们说说您是如何做到的吗？